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manda， 今天来跟大家分享我的精品开箱。这是我的生日和母亲节礼物，在此也顺便谢谢我家的老爷和大小姐啦。首先就来看一下袋子里面有些什么。是一张收据，如果60天内要出国，这就可以退税啦。袋中有袋，这是什么呢？原来是 Louis Vuitton 他们家的赠品耶。总共送了4瓶的香水版，4瓶的味道都不一样哦。就一打开来看看吧。这款是适合男生用的，这一款是带甜的香味，我个人对甜的还是普普。这一款是带有柠檬的清香味，最后的这一款是带有很淡的花香味，我个人是蛮喜欢的。他们的赠品也不赖哦，喜欢喜欢。好，继续我的开箱，先来看看我家大小姐送了些什么。我之前都没有偷看哦。打开抽屉后，里面还有一个防尘袋。有猜到是什么了吗？就是这条限量版的老鼠丝巾啦，好漂亮哦！这款是 Louis Vuitton 特地为今年鼠年设计的。我自己也是鼠年，看到它了，怎么会不心动？它这一款有出两种颜色，一深一浅。它浅色的那一款有点像褪色的感觉，所以我个人还是喜欢这一款深色的。别看这种细的丝巾好像没有什么用途，其实它的用途可多了。你可以把它挂在有领的衬衫或者外套上，看看它的图案，两边都是对称的哦。你也可以把它当腰带的绑在腰上面。我们现在靠近一点看看它的图案。他们家的水桶包上还印有他们的 logo。Speed 包包上的花也有对齐耶。这也太细致了吧。它背后的设计是他们家的老花底，加不同的花。你可以把它拿来绑头发，或者当发箍。我个人比较喜欢戴帽子，所以也会把它绑在帽子的上面。
整条丝巾都是用 100% 的 silk 来做的，非常的柔软。而他们家的 Louis Vuitton 的字就只有一角一边是有的。每条丝巾和包包一样，还有他自己的号码哦。收到这份礼物超喜欢的，谢谢我家的大小姐。细丝巾大部分人都是拿来绑包包的，这款是前两年出的猫咪版，最适合是拿来绑包包。如果是大图案的就不太适合拿来绑包包咯。这样就能明显的看到小猫咪啦。再来看看第二份礼物是什么，也是一个小盒子，能猜到是什么吗？我也忍着没偷看哦。打开抽屉，也是有一个防尘袋。聪明的你，也猜到是什么了吧？没错，就是皮带啦。怎么又是红色啊？因为我只能看到红色。我喜欢它简单的 logo 扣，低调而不浮夸。这种款式百年不过时嘛。我要它贵的有价值，所以我选择了双面的皮带。一条两用，这也值了吧。虽然大家都是红，但是他们是不一样的哦。反面用的方式也很简单，扣子跟花对齐，再把扣子套回去，这样就可以啦。如果你有同样粗的皮带，你也可以把扣子这样套上去用耶。这样的一物多用是我最爱的。再来看看皮带的厚度，我选择这一款是厚的。它这款的扣子也有分粗、中、细三个尺寸哦，而我这个是正常尺寸。它另外还有一款是比较薄一点的，价格相对也比较便宜一点。看看它这两边的皮是不一样的耶。选择一款坚固一点的就比较耐用了啦。这里可以比较看看皮带的皮跟我包包的软皮是不一样的哦。皮带也是一样，它每一条都有它自己的号码。收到自己喜欢的礼物，谁不开心啊？
你今年收到什么母亲节和生日礼物，也可以留言分享哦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拜。